看，唱歌。这是哪里？沙子。他去抓屁股好不好？难看呢。你进来干什么？抓螃蟹啊！啊？抓螃蟹。抓什么螃蟹？对面吗？有看到吗？看到了。李梦洁，你看我。你说你在抓什么？李梦洁，你在抓什么？你看这边，你看这边啊，你在抓什么？我抓那个螃蟹，我抓一个洞。妈妈，我抓一个洞了。啊？好，走啊，你往前走。